我是种树女王。他吓到我，没有听清楚他讲。 All right, let's go。这时候是会下一些出任务的音乐，我们是要很帅的走出去。老师好，你们是柏林跟冠廷是不是？什么没听到？柏林，我等你好久喽。我们终于遇到了。这个树苗就是这个树。推车，难怪我觉得这一趟走的特别安静。哎，你这有花牛哎。我还搬过小蛇的。 What？ 破了。你们赶快冲过去，快赶紧，停了，肩膀炸裂。还没送哎。种树听海的声音。下次吃鲜科的时候，我就会记得。先问仙哥，你哪里来的？七股哦，七股吧。你们两个要不要算算你们种几颗？老师你算清楚了，我们就不能骗人，我们种很多。3。